在珠海航展上，中国军方首次公布了军用机器狼。有人就问了，说不是机器狗吗？什么时候改名叫机器狼了？一只咱们叫机器狗，一群咱叫机器狼。在机器狼的背后还有火力拉满的机器虎。为什么中国要造机器狼？他们的战斗力到底有多恐怖？今天依林想跟大家聊一聊，100万只机器狼投入战场，敌人将面临怎样的恐惧？最早制造战斗机器狗的可不是咱们中国，而是美国。中国人根本就不想造战斗机器狗。2021年在联合国大会上，中国还特别提交了一份议案，限制发展杀手机器狗。可这个议案呢，却被美、俄、英、印以及以色列等国联合给否决掉了。为什么他们要否决呢？因为他们都认为自己才是杀手机器人领域的最强者。至于中国嘛，根本就没被他们放在眼里。好，给你们机会，你们不珍惜，那中国只能扮猪吃虎，火力全开了。短短3年后，中国机器狗迅速升级到机器狼。为什么是机器狼？它与机器狗有怎样的差别？核心就在于狗是单独作战的，而狼是集群作战的。机器狼不是一个战斗单位，它是一个战斗集群。根据央视的透露，每6只机器狼编成一个战斗小队。